今天的《瑞观察》，我们要继续关注官员反腐。十八大之后，从中央到地方，反腐之风劲吹，不少存在问题的官员被举报、被曝光。那么最近呢，山西一名曾经的村长，也是区人大代表，就被曝有四个妻子和十个子女，上演了一场真实版的妻妾成群。被爆料的这位人大代表名叫李俊文，山西省太原市小店区西温庄乡西攒村原村民委员会主任、区人大代表，现年43岁。在当地，李俊文有四个老婆和十个孩子并不是什么秘密。李俊文的四个老婆是这全村人都知道嘛，他四个老婆是十个孩子，在我们村说的就是好几个户口了嘛。李俊文多妻多子一事在村里早已经成为公开的秘密，村民对此也是颇有意见。那么上级乡镇部门是否对其进行监督管理呢？人一千万，就我们家一个老婆要不起，全村也要不起，总是那有钱有钱有势的娃就不怕我些，谁敢说了？这个是确实是让我们这起面黄的。这位有着四妻十子的人大代表的事迹引发了舆论热议。经山西太原市小店区联合了多部门对此事的调查，情况属实。十个孩子中最大的年龄21岁，最小的仅1岁。目前李俊文的区人大代表资格已被暂停，公安机关已对其采取取保候审的刑事强制措施，其他问题也正在调查核实中。东方卫视综合报道。